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心灵讲座。释迦牟尼佛，南无大悲观世音菩萨，南无大愿地藏王菩萨，当愿受苦众生得三宝加持，心如佛心，离苦得乐。好，请放掌。那么，咱来超度，这是一个好心，也是一个慈悲心。那除了慈悲心、好心，佫无够，咱还有智慧。我讲这个人破病，我要佮斗三工，但是你若无医生的技术方法，你佮斗三工嘛无效啊。你是一个好心，无唔对啦。啊，所以佛法就是包含这两种，包括咱今日要来超度军人亡魂。那就敢若讲一个人失恋，你嘛希望伊卖艰苦，啊，但是你要安怎给安慰呢？这就是智慧啦。啊，所谓智慧，就是我都断烦恼叫做智慧。但是你要断别人的烦恼。啊！结果到一天，就你失恋，都在拍命要自杀啦！你都无方法啦！啊！你讲你今日得癌症，知影家己过三个月，可能就要亡身啊！但是你刚才讲哦，这正常啦、啊，啊，这是我的因果啊，爱食肉业报啊，我有一个环境借助我来超度啊，我有一个心态啊，等等的，你有法度了解个超越。然后你唔叫法度改讲，哎，啊，你这个轻的啦，你才第三级，我第四级呢，哦，啊，我可能特别无偌久，我就不在人间啦呢，啊，医生讲无法度啊，啊，但是你喊你自在，啊，佫有法度可以超越，啊，乃至好起来，啊，乃至做一工伊嘛往生，伊嘛去极乐世界，迄叫做智慧，啊，所以智慧包括。断自己的烦恼，甲有法度转化对方的烦恼，叫做智慧。那当然，每一个人的烦恼想法无同款啊。伊放未下因囝，有个人讲我死无要紧啊，我囝个少年啊，啊变安怎？啊，你还有智慧啊？当然，这个智慧必须以慈悲做根本，就是讲啊，你要真正真关怀伊。从我拄下去看诶。一只35块，有俗啊无俗？各位女将，你这只偌济？啊，你买生爱生比你较济，我讲你只生三个安尼啊。啊，结果一只35块，那是人定出来，但是鬼啊会疼，甲咱老母会疼有同款无？拢同款。
鬼啊生鬼啊囝，生鬼卵，甲咱人咧，咧生囝同款疼，同款艰苦。啊，所以咱爱有迄种个慈悲心，所以爱听我伊个苦。所以对于只鬼啊，你要甲讲啥物？你要有迄个心态，哦，这个鬼啊，那么多啊。甲人防住药啊，啊，规工拢免困啊，直直生，哦，啊，逐工拢爱听一遍，足艰苦。啊，当然以前拢会做鬼啊，过去一定有这个业，啊，乃至呢专门咧提囡啊，无一定，专门咧食鸡卵啊，无一定，因为有一个做鬼的业，啊，伊的心态就是不爱这种艰苦，啊，伊更加要紧的心态是，我拢唔捌看过鬼啊囝，安尼啦。啊！你爱给安慰，然后过来安慰讲，今嘛无问题啊，今嘛吼，要上你来护生员，哇！伊条拢袂互虐待啊，哦，真快乐。讲这个心态有影响啦。我咧讲这个心态，迄阵是咧，唔是讲对外条的母鸡啊、生蛋鸡，是咧对迄搭。迄天暂时法师甲我讲，师傅，有人要上咱20000只哦，我把酒都倒落去。母鸭会花鸡，20000只要放在哪？真正你若200只，我想办法了。20000只，哑口无言呐！啊，伊讲后壁阁有诶吼，要去饲诶都啊，足可怜。同少咱有一条慈悲心呐，啊，但是要用心来超度，即搭母鸭，即搭。圣诞鸡啊，伊个讲啊，恁即几只算足有福报的，即1600只，其他呢1000000001讲台死啊，所以我救恁的命哦，佮回向给因啊，对往生的你边那个讲啊，对外条那边那个鼓励啊，各位即个认识无哦，佛教的智慧，智是了解边那个讲，分别一切法，慧呢无分别一切法。无分别，对鸡阿母、对阮老母同款，啊，继母跟老母同款。那么本体拢是空性，了解智慧，就讲老母咧疼，鸡母咧疼，你知影伊虾米叫做袂疼？因为伊有一个空性，伊唔知啊尔。啊，你来改讲解，变作互老母、鸡母、阿母体悟空性，虾米叫做空性？所以咱现在要个念心经啊。心根本就讲空性，故空中无色，根本就无辛苦。受想行识，连你的感受想法嘛，分别嘛无，安安能接掉？无苦集灭道。所以你若有这个智慧，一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你就袂烦恼，袂惊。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。你有这个空性，才是究竟解脱。就算咱今日合伙的人，你着感情。医生讲可怜咯、哦，嗯，袂使安尼讲。哎呀，你严重哦，可能你爱换6个月吼、哦，而且可能无法度救。啊，逐工爱化疗嘛，足艰苦。但是你合乎的人，啊，迄是辛苦，迄也毋是我咧破病啊。啊，辛苦的病，迄辛苦做的业啊，辛苦做的业是我心所做的啊，所以我心即摆保持惭愧心啊，平静心啊，啊，念阿弥陀佛啦、啊，念药师咒啊。啊、所以呢，那好起来，我紧拍拼做较济啊，来好啊忏悔修功。啊，那往生呢，我安尼忏悔了，阿弥陀佛来去极乐世界啊！啊，你心情平静啊！啊，即卖医学有法度，互你较袂痛啊，因为一直食止疼药啊、吗啡啊，反正种种啊，所以你真平静啊！啊，迄叫做智慧。啊，所以你问讲啊，医生，啊，你个活偌久，我哪会知？啊，你变哪死，我个个唔知。你的死甲真歹看，讲对嘞。啊，你不但袂烦恼呢，啊，你阁甲医生甲讲，我甲你讲啊，我合佛啦、缘啦，啊，你看我，我嘛爱看你啊，有没有？我看你的心，你看我的身躯，咱互相斗相共。啊，你免替我烦恼，因为呢，我希望我得了感情吼，有法度代替所有的众生得感情，迄好讲的啊，愿代众生受无量苦。啊！这医生，我要交代你哦，来找你的人拢遐尼济着感情的哦。啊，你来有佛法，趁这6个月我阁活掉，你甲我讲，你来看我，我就甲你讲，啊，我上册互你看。
安尼已经你比较好懂吼，令诸众生毕竟大乐，唔是干那伊的辛苦呢？啊，你讲医生在看，你讲我得癌症，你讲我无救啊？但是我心呢真平静啦，听当然的听啦，但是我心无法度接受啦。啊，因为咱定来咧修无我的人呢，你别干那讲我咧听，啊，你也干那讲迄是听，迄但是迄唔是我，迄个都无接中啦。各位安怎比喻比较简单呢？这个查某囡仔红棒杀，我咧哭。啊、你伫个边啊看，你袂听，安尼，你袂听，你个想，伊就可怜。但是，迄叫做空性，你袂听，安尼啦，心袂听。但是你知影讲，啊，这身躯就有感受，你就知影感受迄查甫囡仔咧哭嘛。啊，所以讲，各位一定要去修空性。你若无去修空性啊，你就听甲要死啊，别个开始嘛，免开啊，对不对？总共你即马甲我讲好啊，讲，是啊，阮翁拢无转来啊。啊，佫无提钱好啊，啊变安怎？啊，你想要问我，因为我袂听。各位，即间互你住好唔好？做主持啊，免翁啊，做主持啊，暗时拢无人来甲你吵呢，连吵人也唔敢来呢。啊，啊，兵哥，喊你坐，你甲斗啥工啊？因为，即叫做因为做师傅的人已经放下。这叫做智慧，不是讲圆满智慧，同就放下男女的爱情、钱财，在这点以内底，伊就无艰苦，没艰苦。啊，今日法师第一有钱，各位供养的供养啊，五千块、一万块，啊，叫去变数，叫遮的偷摕去啊，随缘啦，对不对？本来就不是我的，钱是众生的，还阴面搞啊，该害人还害人。啊！你心足平静诶，所以我讲到这個，各位爱练习。像我讲，咱拄仔讲诶，高分野鬼搁咧艰苦，伊个心就接着讲，我咧做高分野鬼哦。啊，白个食，啊，藏个食，我那无多转去啊，伊煞无多转去啊。因为即大概规定好啊，军人亡灵够人管呢，够众生咧管，伊袂使离开家啊。因为瓦人安怎？这个鬼道亡魂，他也受这个业力限制。跟他讲，哎，你是军人，这是你的爱煞袂使走啊，所以哎嘛无多啊，啊，足想厝的，足想厝啊，就袂使走啊，这平安赢呢啊，哎，若无咧放假，活着搁放假，往生煞袂放假呢啊，所以哎，迄就是业业，所以咱来给讲道理，再来忏悔啊。因为你有一个心讲，我活着，我要做阿兵哥，奉献国家，啊，你就去用限制掉，这是你发的愿哦。啊，所以各位在这点诶，但是世间人，伊拢会安尼想啊。但是他有一个想法说，哎，那我爸爸是军人，那你们军人公务要替我负责，那你又入兵籍了，他又入兵籍了，虽然往生，他还是入兵籍，他受约束了。所以在这一点就是一个心态，一个业力，但是咱来给讲啊，这是一个幻化，还是你也接到？你讲无就无啊，你讲有就有啊。所以你心若有法度放下，迄个业你就超越。你心若无法度放下，心有这个念叫迄个业，万法唯心造。所以各位听我咧讲，你要点来练，比你若赢，我都拜骑车来遮，你都要好好给讲，这个就自悲啦。大乘的禅修啊，大乘佛法的禅修，不是干那打坐啊。你就来只公园行哦，军人公墓，全世界都有军人公墓啊。哦，军人是什么心态？怎么样帮助军人啊？你也得想。然后，所以那边呢，祈求佛加持，啊，看佛经，那是种种的经验，你也去问这个。做太太的人，伊个先生做军人死去，啊，太太什么想法？你爱去解了解，所以各位爱去接触，你袂使讲啊，我着规工伫厝个念佛，我哪知伊在想啥？安尼你着无法度，不容易超。